大家好，我是 James。今天是第一天哦，这个星期的一个交易。那么今天马股是回调的一天，因为马来西亚哈这个疫情越来越严重，今天活跃病例又来到新高哈16,5840人。然后今天的单日确诊是14,516个人，死亡人数马来西亚今天又是新高，死了207人。然后 ICU 的这个病人的人数COVID-19 也是一个新高了，竟然有破了1000人的大关哈。目前有1009人是在ICU 里面等这个治疗当中的。当然全球疫情最近就是Delta 的变种来势汹汹，在很多国家咯，他们的这个单日确诊的人数再度走高上去。所以全球今天单日确诊是451,563个人。全球死亡今天是增加7,317个人。好，马股今天回调哈，当然可能也是跟国会有关系咯，因为国会今天终于又重新开会了。当然反对党啦哈，这些人就是一直站在这个对立面咯，当然对这个国会诸多的批评哈。可以看到KLCI 也跌了10.91 点，收在1512.53点。然后大市是回调了，红红的一片。可以看到下跌的考的634个，上涨的只有309个。所以今天当然一些仙股咯还是会比较活跃的，成交量也是比较大。比方说PUC 今天起了 12.9%, 他们也是ESOS 发行新的股票。所以他也出了 ESOS 1489万股。然后BCM Alliance 今天也起了 14.8%。这一家公司要做这个right issue。然后 Glotech Warrant A 今天也起了一个 11.1%。Rensoy 这家才 IPO 挂牌不久的公司今天还是相当的强劲，也起了一个 3.1%。当然我本身不停做一个选股服务James Stock Pick, 就是每个星期会出一份这个选股的报告，上面会用这个价值投资基本面的方法来做选股。所以来到今天相当多的选股回筹还是非常不错的。像FRONTKEN 今天也起了一个五分钱，收在3.31。所以最近FRONTKEN他们宣布要买在台湾的一个 property。所以之前我选FRONTKEN 它的股价 before bonus issue 71.5 分，也派了股息8分，加上free warrant B 18.25 分。所以这两年11个多月也是有 631% 的回筹其他公司可能你要等一个12年。然后KGB 今天也起了一分，收在1.23。KGB 最新业绩YOY 是进步 37%。 所以之前我选KGB 它的股价 before bonus issue 96.5 分，也派了股息 4.3 分，这两年七个多月也是有 159% 的回筹其他公司可能你要等一个6年。 HEXTAR GLOBAL 今天收在1.29，之前我选它 before 它 bonus issue 是 50.5 分，也派了股息4分，这一年三个多月也是有 317% 的回筹其他公司可能你要等一个9年。当然还有其他的选股这边不说了，所以你可以来join 这个选股，那么每个星期你会得到一份这个选股的报告，上面会用这个价值投资基本面的方法
做选股哈。所以这个方法其实是很多全球大型的退休基金保险公司信托基金跟很多顶尖的投资家，他们那么多年在股票市场非常成功运用的一个投资股票的方法，有人称之为投资正道。所以当然当中最出名的是大师巴菲特他本身当然取得巨大的成功，他一度是全球的首富。所以基本面投资法就是我会去研究这些挂牌公司的财报年报季报挑选出各方面比较强的公司比如说公司的管理层然后未来公司利润的潜能，这个资产负债表现金流股息各方面做一个综合的考量。所以要强调这个不是短期投机的一个做法，会suggest 至少buy and hold 一个两年左右的时间。那么如果两年后全球经济得以 V shape 反弹，如果疫情能够得到一个比较好的控制，如果未来这些公司发展到更好的话，那么其实你赚钱的机会是相当高，然后你潜在的回酬也不会低。所以非常欢迎你可以来直接的 email 我或者 WhatsApp 我。我的 email address 跟WhatsApp 号码在下面的 description，还是你直接在我的 Facebook PM 我都非常非常的欢迎。好，接下来跟大家浅聊了这家公司。首先，今天成交量非常大，然后股价也逆势起了上来。这家公司是 GUH GUHHOLDINGS Berhad，它的 code 就是GUH GUH 这一家公司。今天首它逆势起了一个 9.8%，收在56分的一个价位。走看回去年三月份熊市，它的股价只有一个25分，意味着短短一年多的时间，它的股价从25分飙到今天的56分，OK，飙了一个124%非常不错的啦，在这种行情因为这种涨幅，其他公司搞不好你要等上5年才会有吧。它竟然一年多的时间飙了超过1倍上来了，非常不错。所以市值方面，其实这家公司也是小公司啦，它的 market cap 只有一个1.6亿。OK，所以你可以看到最近市值小的公司成交量都非常之活跃。然后其实它的 NTA 挺高的它的 NTA 1.71块大大超过它的股价。然后Net Cash 手中的 Cash 有一个7188万， Current Ratio 2.83倍，最新业绩5月31号出炉的，它已经连续两个季度QOQ 都在进步的。所以 QOQ 来对比它的revenue 收入有所提高，所以 QOQ 它也是转亏为盈。OK，由于上个季度第四季度它是亏钱的，来到这个季度它就break even 赚了一个402万在那边。所以 GUH 这家公司虽然小，可是它做的东西也挺多的。它本身有生产这个印刷电路板，它本身有发展产业，有种植油棕，甚至废水处理它都有做了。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业务其实是挺多样化的。然后最近他做了一个 announcement 就是他卖掉一家子公司的股份。这家子公司是做education 教育的一个集团，叫做 Stress International Education Group。所以这家公司他们是卖给另外一家公司叫做 Ten by Educare 哈。那么这家公司就卖了一个5250万。OK， 5000多万的代价卖掉这一家子公司。当然GUH 在这家子公司的股份有一个25%啦，所以如果他卖5000多万的话，
GUH 将会拿到千多万它的一个 25% 的一个股份。所以今天股价逆势起了上来也是可能跟这个 announcement 有关系啦。毕竟GUH 它本身其实你可以看到 NTA 一块七毛一它本身的资产可以说也是挺多的。所以它应该也是会找机会啦，就是把它一些非核心的一些资产跟它卖掉套现，然后拿现金咯。因为目前这个疫情的非常时期，我也觉得这个策略也是会比较稳健的。好，我们来看最新业绩五月份的业绩first quarter financial 21年。So, 其实 YOY 它的 revenue 收入是有走高去年是6186万来到今年是6345万。So, YOY 它也是转亏为盈。因为去年 LBT 税前亏损它是亏了290万。来到今年它的 PBT 税前利润是有一个250万在那边。所以最转亏为盈，他说主要是两个部门有一个很显著的进步，就是这个电路板跟产业的部门的进步了，就让他来了一个 YOY QOQ 转亏为盈。好，我们来看他的印刷电路板的部门他的 PBT 今年也是比较高，去年他的PBT 税前利润是30万，来到今年是210万因为他说主要是马来西亚这边他的销售组合是比较好的，来到今年就是赚钱的那个 margin 高的产品卖比较多了 OK， 所以就赚到比较多。那至于他的 property 发展的部门也是不错啦，也是转亏为盈，去年 LBT 亏了4万今年 PBT 赚了一个121万。所以他说原因是因为今年他的 property 卖比较多那个per unit sale 他卖的单位比较多咯，所以就来了一个转亏为盈。然后他的种植油棕的部门也是不错啦，去年 LBT 亏了9万来到今年 PBT 赚了一个29万在那边。他说原因是今年 OK， 原因是因为今年他的 FFB 的 output 他的那个油棕的产量今年是比较高，然后当然今年这个CPO 棕油的价钱也是走高上来了，所以不奇怪很多油棕种植的公司最近的一个业绩也是不错啦。比方说塞达比 plantation 也是一个非常大一个进步的一个业绩。然后它另外一个部门废水处理也是转亏为盈，去年LBT 亏了113万来到今年 PBT 赚了一个14万在那边。他说原因是因为今年他卖掉这个部门卖掉一家子公司 one off gain 98万，然后今年他们这个道路 construction 的 project 也是做比较多咯，那个进度所以当然他的这个profit 进账就比较多 OK。 所以总的来讲今天的表现是不错啦，大势回调他竟然还起了 9.8%。 然后当然这一年多股价的一个走势个人觉得也是有快了一些一年多飙了超过一倍上来的。所以当然这一家公司 NTA 是比较高啦，一块七毛一高过它的股价net cash 咯 OK， 相当难得他手上的现金有一个7188万， current ratio 2.83 倍，然后 QOQ 已经连续进步了两个季度。所以这个五月份的 prospect 我觉得他也相当的诚实啦，因为他本身也是有告诉你说这个政府之前的 MCO 这个封锁等等然后 COVID-19 的这个疫情对于他的生意的影响他跟你说肯定是有了 OK。 然后这段期间多少会比较 challenging 有一个 impact 在那边的。所以来年业绩展望八月尾
OK 就很难说了，可能真的会受到之前新一波 MCO 的影响了，就会反映在它的一个业绩上面。所来临业绩我觉得要做好心理准备。OK，当然讲这样多还是disclaimer，那四个字就是买卖致富是最重要的。OK，这四个字买卖致富是最重要的。好今天视频分享暂时聊到这边。如果你们觉得这个视频有用的资讯，记得把它 like 跟 share 出去希望能够让更多人受惠。也记得按订阅，打开铃铛，以便能够以最快的速度收到新视频的通知。当然最后也要感谢大家抽出时间这边收看我们再会，拜拜。